永乐3年，大明的公主驸马梅因正要去上朝，走过竹桥时，迎面走来前军都督金士谭参和锦衣卫指挥使赵熙。后来的故事，《明太宗实录》说他俩把梅因从桥上推入河中溺死。国阙则说，梅因当时乘舟经过竹桥，这二人于是将梅因挤下船溺死。谭参和赵熙为什么要害死梅因？要知道他可是公主的驸马，正宗的皇亲国戚，谭参和赵熙两人怎么敢呢？对于这桩疑案，《明太宗实录》只说是因为梅因与二人有隙，让人产生一种梅因是死于个人恩怨的印象。之后，朱棣一如既往地扮演了光辉的形象。谭赵二人向他汇报说梅因是投水自杀，但朱棣怀疑此事另有隐情，下令进行调查，最终查出谭赵二人是故意杀人。朱棣非常愤怒，将二人审判后处决。以上是《明太宗实录》的记载。在整个过程中，朱棣都是局外人，形象是光辉的、伟大的、正确的，但其他史料就没有这么给朱棣面子了。根据国阙等其他史料的记载，梅因死后，他的妻子宁国公主发起上诉，于是朱棣问谭赵二人，但二人却说此陛下命也，说是被朱棣指使的。朱棣一下子怒了，命令将二人打碎牙齿，再拉去砍头。显然朱棣是不想让这两人再说话了，但这也恰好反衬出他们说法的真实性，不然就算有戏，二人也不敢谋害大明的驸马，就算他们真的谋害了，也断不敢把脏水泼到皇帝头上。可见二人也不过是棋子，是朱棣用来干脏活的黑手套，用完后就扔了。谭赵二人之所以被朱棣选中来干这个脏活，原因可能真的与梅谷有戏，另一个原因自然是赵熙锦衣卫指挥使的身份。毕竟锦衣卫的职责就是负责给帝王干阴司事情的。锦衣卫始于朱元璋，明太祖朱元璋大肆杀戮功臣，启用特务实行恐怖统治，皆由于他的农民出身，而缺少面对大臣时的自信。朱棣则与他不同，朱棣所为皆出于他篡位的现实，不得不对朝廷上下的官员们有所疑虑。这对父子皇帝虽然出发点不同，却都对一个明朝特有的机构情有独钟，那便是作为皇帝卫队的锦衣卫。朱元璋于洪武15年1382改仪鸾司而设锦衣卫，原本的仪鸾司只是御前仪仗队的作用，改建锦衣卫后，其执掌不再限于仪卫，而成为皇帝控制天下臣民的鹰犬。不过朱元璋在洪武13年的胡惟庸案以后，其实已经取得了皇帝的绝对权威，自信倍增，那些能威胁到他地位的功臣宿将也都被杀戮殆尽了，也就无需用恐怖统治来巩固自己的地位了。在这个前提下，朱元璋开始了自己的表演。洪武20年正月，有富民某人被关押在锦衣卫的赵宇，受尽了酷刑凌虐，被朱元璋得知后大怒，处理了刑讯的卫官，命取锦衣卫刑具焚毁，将赵宇所系囚犯交给刑部审理，锦衣卫狱由此罢废。如果说朱元璋不知道诏狱中的各种酷刑，恐怕没有人会相信，这本来就是他震慑天下臣民的手段。只是当情势改变，朱元璋不需要这种手段了，自然需要严惩这些刽子手，来平息天下人的怒火。至于朱元璋自己，只是一时被酷吏蒙蔽了的圣明之主，现在这个宽仁的圣主已经醒悟过来，又成为明君了。朱棣与靠自己打下江山的老爹朱元璋不同，他通过篡位的方式登上皇位，自然十分担心臣下对他不忠，以及惧怕其他藩王会同样颠覆他的皇位。何况建文帝的下落不明也长期成为他的心病，因此朱棣非常需要一批特务为他刺探情报并监视百官。早在朱元璋时期，那些身着飞鱼服、佩戴绣春刀的军官打扮的武林高手之辈，也就成为人们心目中的一个敬而远之的形象。根据当事人的笔记，若在穷乡僻壤遇见鲜衣怒马、操着京城口音的人，乡人都纷纷藏起来，不愿见人。可是就这样一个人人畏惧而痛恨的机构，本来已经为明太祖朱元璋所废，当朱棣夺位登基后，却又将其重新恢复。朱棣身边有3个亲卫军指挥，纪纲、刘江、袁刚，都是朱棣亲信，经常侍于左右。因为名字一相近同，朱棣称他们为3纲。其中锦衣卫指挥纪纲原来是济阳儒学生，因烈行被处，燕军过济阳时，他叩马投效，受到朱棣信用。他很快恢复了锦衣卫的设置，并对其权力进一步加强。而永乐年间最著名的锦衣卫指挥使正是酷吏纪纲。
纪纲掌管锦衣卫后，成为了朱棣的一位得力打手。纪纲根据朱棣的意图广加侦机，罗织罪名，用许多欲加之罪处理了许多朝臣，很多文臣、武将甚至内侍都死于纪纲之手，而死在他手中最著名的大臣当属大学士谢晋。正是由于纪纲极高的权势，虽然其官阶并不算很高，但朝中大臣都害怕他。在东厂还未设立的时代，他无疑是最令人恐惧的特务头目。然而纪纲本人也日益自我膨胀，开始滥用权力，违法乱纪，这成了纪纲套在自己脖子上的绞索。纪纲后来获罪，并非朝臣们弹劾所致，是因纪纲等人太过张狂无度，作威作福，这些行为都来自朱棣的纵容。然而随着纪纲的权力欲望愈发膨胀，已经到了朱棣认为他脱离了掌控，容忍不下去的地步。终于永乐14年7月，朱棣决定处理掉纪纲这个已经不听话且引起极大民愤的鹰犬。纪纲的垮台固然是他太过膨胀，忘记了自己不过是君主手下的鹰犬，这一点使他终于沦为朱棣借以平民愤的替罪羊。另一个与他相同命运的人，还有督察院左都御史陈英。使用酷吏是专制帝王的手段，既可以利淫威于臣民，又有酷吏承担恶名，这其实往往是帝王的矛盾心理所致。朱棣就是这样一个自我矛盾的人，他一方面要用杀戮树立淫威，掩饰夺位的事实，一方面又唯恐被人视作暴君，还要尽力树立人君的形象。纪纲之败在于与宦官们的矛盾，宦官们上告纪纲的罪行是谋反之罪，而且给出了证据。处理掉纪纲之后，朱棣意识到与外廷颇多交往的锦衣卫也不能完全信任，为了进一步加强对百官的控制，他决定新设一个由亲信宦官掌握的特务机构，这就是东厂。东厂设置以后，权势立即超越锦衣卫，其后一发而不可收。东厂不同于锦衣卫，锦衣卫的校尉毕竟都是朝廷武职的身份，且人数有限，东厂由宦官所掌，宦官这一群体本大多出身社会下层，一旦骤贵仍不能脱离社会下层的关系。东厂姬氏的藩子，三教九流，社会闲杂无所不有，也只有这种人才能刺得官民隐私之事。凡刺官民隐私之事，称为打事件。一些市井无赖与东厂宦官勾结，终日以打事件为生计的来源，其中挟私报复、道听途说、敲诈勒索，以无踪影的事情换取打事件的回报。东厂遂成为明朝政治生活中的一个毒瘤。朱棣这样一位雄才大略的皇帝，因为夺位登基及不能排解的疑虑，开创了这样一个恶劣的先例，为他毕生辛勤努力打造的永乐盛世写下了不光彩的一页。然而尽管如此，朱棣依然在不断标榜自己的宽仁。永乐5年夏天，朱棣到灵谷寺，一条青虫掉到他身上，他让左右取之数间。假惺惺的仁慈道：此物虽微，皆有生理，无轻伤之。而这也正是他杀戮见闻遗臣之时，难怪对一条青虫仁慈也要记入史册了。朱棣在一次殿试时，原取第一名叫孙约公，可是因为约公2字合起来成为豹字，便将这个倒霉的状元改为第3名的探花，并取了一个名叫邢宽的人做状元。朱棣甚至对左右说道：孙豹不如邢宽。这种莫名其妙的做法，倒真的是一则生动的政治讽刺笑话。朱棣在标榜宽仁方面做的确实不少。永乐9年春天，酷吏陈英下狱罪死。永乐14年7月，杀纪纲。这些以告密、手段残酷的官吏被处置后，朝野舆论为之大快人心。但是人们并没有因此从那张专制的密网下摆脱出来。朱棣不过是比历史上的专制君主们更熟练地使用了一张一弛的文武之道。所谓内外持章，使恩威莫测，为文妙为然。久而久之，人们习惯了在这张密网下的生活，渐渐地对一切都熟视无睹了。于是一个众口皆碑的永乐盛世就这样来临了。